该问我要创啥？是安怎哪好无爽快啊？注意听哦！哼，第56届电视金钟奖生活风格节目组入围者，无输坐马术，有输无输？坐马术。哦，你即是安怎？去食着我的喙烂啊？要学我唱歌啊？入围足欢喜的啊，感恭喜啊！真正诶，无输坐马术，真正会使讲是双喜临门。嘿啊，希望10月初2会当有好消息。真正诶，到时阵若得奖，咱会当甲全部其他2个主持人啊，这个啊，搁有制作人对，搁有导演，摄影师，导演，规个团队拢甲邀请过来。咱这遮细金甘钱的咯。节来嘛。哦，好啦，无我要伫个节目进前先甲你考试。好啊，做你来。哎哟，考袂倒吓。嘿咩？问你哦，好。咱顶一届节目长伫啥物所在？就问伊有敢化妆啊？听众若像拢知影答案呢？敢安呢？咁安尼，到底是毋是安尼？继续听落，你就知咯。好啦，较正经咧。无咱赶紧来开始。大家好，这是公司大起大开的 Podcast 节目，来听黑白边。咱的节目会透过对话来了解一寡生活上会讲到的台语词，也搁有甲观众朋友写的批用台语念出来。继续接落去。安尼，请问你咧录节目敢有化妆？无，完全无完全无化妆。哇，素颜皮肤做诶。我做即几工是有录一个新店的时间的外景啊，你看我迄边啊，拢白到白到红拍拍啦，所以我的化妆啊都是你斗啊帮我化妆。你斗帮你化妆。安尼，请问平常时敢有做啥物保养安尼？上好的保养都是运动啊，系啊。对，咱两个系啊，咱两个啊，咱先走，拜拜，买落啊。其实啊，即个饮食的习惯啊，我拢学袂食，拢食啥物巧克力啊，是啥物杏仁果啊，拢一寡微博的啦。但是我嘛有咧，我差不多逐工拢有咧运动，差不多一2点钟啊，对。但是毋是讲，因为你去运动拢会晒日啊，毋是讲晒日了后会生迄斑啊，还是讲老较紧啊？这时阵毋是爱抹一寡，就是譬如讲晒着伤的物件，还是你拢无？有啦，我嘛有保养，嘿，讲无保养是变啦。问出来啊！问出来你看。我用我原部的商品。小怪伊拢偷用你的物件，你有听到无？小怪。莫甲我害啊！好，安尼我继续甲你问哦，就是听众朋友讲啊，有一届你去录一个鸡毛请的，要安怎做的迄集啊？上尾时阵你摕迄鸡毛请安尼轻轻啊，足温柔的，伫你的面安尼飞来飞去。啊，请问讲，迄是制作客话想好的，还是讲你家己想的？啊，你迄当阵啊，是真认份你做即个动作，还是讲你感觉足勉强的？因为听众朋友感觉讲啊，迄个画面足好笑的，啊，就是迄个效果真好安尼。其实哦，我想要先甲观众讲啊，魔术这把书内底的一粒米，甲树底下的一粒米是共款的人。其实我无咧演啊，我主持节目的时阵，其实我真正无咧演，所以你讲一届鸡毛纸仔的，我用这鸡毛纸仔甲去摸迄落阿公的面啊，其实是。我足开伊即个阿公啊，所以我常常有即个动作，想要甲伊碰碰的。意思就是你平常时就足热的就对啊。对啦，其实我嘛足有淡薄白目总滴啦，足皮啦，嘿啊。哦。其实我翕节目的时阵啊，我若是介意咱的采访的人，我特别介意啊，我拢会甲伊讲声招，还是甲伊耍啊，所以我若是感觉咧推方是较严格，还是较我讲国家较歹啊，较无咧讲话啥，我会较紧张啦，对啊，所以拢会影响到我表现啊。
所以伊感觉迄个阿公伊真介意伊，所以才会摕鸡毛请甲伊耍啦。对，嘿。安尼好，你交代咱遮无物件通耍，啊若无伊可能毋知可能安怎。有啊，麦克啊。莫库足贵的哈，毋通安尼。好，后一条问题，下面即3项代志对你来讲，请你为上困难的程度来排，你会安怎排呢？第一项就是无输入马术录影的时阵，完全无 NG。第二项就是你咧举三太子去马祖参加马拉松。第三项就是台语的检定4级通过。这是啥物款的问题？有够古锥啊！好，第一个咧，无输这把输，完全无 NG 是无可能的代志啦，所以足困难啦，可能是第一个。我这爱三太子，其实我较早爱三太子环岛啦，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啦，所以我感觉其实跑马拉松甲伊爱，我感觉是还犹可会使啦哈，无算足困难啦。第三一个台语的歌词四级，我可能是巴度，可能是第三，对，第三上困难。过来是录影无 NG。对，第三就是三太子。像恁录影 NG 啊，差不多是啥物款的状况？譬如讲，就是物件你讲话卡掉咧，还是安怎？无啊，就是心情好都 NG 啊，心情歹都 NG 啊，都是爱 NG 啊，都是这种态度啦。心情好就 NG， 好加在你对阮真好啊。因为其实啊，我逐摆出外景啊，我拢会介出这时间去伫网络上啊，做一寡资料啊，去研究咱采访者的背景的历史啊。安尼我出外景的时阵，我会当较了解啊。真的呢。对。你敢有去了解阮两个黑白边的背景？莫啊乱啦。继续。对，毋过嘛是 NG 啦，系啊，因为有当时啊 ，NG 的原因足侪啦 ，NG 的原因是导演可能有当时也是 NG， 因为是导演的问题啦。对，就这时间啊，导演一直 NG 啦，所以这算 NG 啊，这毋是我 NG 是导演啦，系啊，对啊。导演 NG 啦，甲导演讲啦。对，你嘛毋知是啥啊？我无要甲你讲伊名。阮知啊，阮伫办公室会看到。我想要继续做一个工课，好无？好，那安尼啊，上尾就是要请一粒米啊，你就是。因为咱有一寡听众朋友啊，呾伫学台语，你拄则第一条时阵，你嘛有讲啊，就是讲莫歹势，加甲人讲话，像讲伫法国会去用笑嘛，即马伫台湾拢袂。你敢阁有啥物其他的撇步啊？譬如讲你拢安怎做功课啊，还是讲安怎学习，会当甲观众朋友来分享？我常常讲诶，无歹学的语言啊，敢若无心去学的人啊，你真正你若想要，你若有一个心。想要学一个语言，想要甲人沟通，你一定会去考个叫做问题面对叫做问题，所以就讲爱有自信啦，毋过这拢是累积起来啊，拢是爱就走马拉松共款，爱逐工练，嘿啊，莫放弃啦，我想要甲许多人讲啊。少年甲你讲台语的时阵莫甲伊笑，莫我国语啊，莫讲无要紧，你甲我讲国语就好爱阁希望许多人会当甲少年鼓励啊，爱甲因鼓励啦。对，甲少年鼓励伊才会有即种动力去继续学啦。对啊，嘛莫感觉讲吼，囡仔袂晓讲台语所以就讲无要紧，我学华语，我感觉这拢是毋对的行为啦。我有拄过，一般的人是足甲我学了啦，话台语足好啦。毋过有当时啊，我知影话台语有无算足认真，毋过我有一个心去学。有当时我莫拄着一寡人来甲我讲，就是我你讲甲臭你大，我都听甲足艰苦啦。我听你讲，我感觉足有趣的，心情足有趣的，因为我遮尔认真来学，你
你甲讲一种话，我感觉足艰苦啦，嘿啊。袂啦，但是我感觉这少数啦，少数。对一般的人拢会甲你鼓励。当然。咱台湾人上有认真味啦。真的。好，今仔日真欢喜会当邀请你来上节目，搁一摆要甲你恭喜，恭喜你会当摕到台湾的身份证。多谢嘿。你即马总算，我感觉其实伫阮的心内啊，你早就是台湾人，但是我感觉就差迄张对无？就是差迄张会当证明你家己讲，就是咱是伫台湾的，你敢有即种感觉？其实就完无啊，但伊伫感觉我是台湾人，嘿啊。嘿啊，即马完无嘛变做真的啊。好，安尼条问题拢问了啊，嘛真欢喜讲今仔日会当邀请一条鱼来上节目，互大家会当更较了解伊的故事。安尼嘛是搁一摆要恭喜伊摕到咱台湾的身份证。多谢。安尼照咱的惯例啊，嘛是爱互咱的来宾来讲一下因节目的时间。各位的观众朋友，遮大家欢迎收看《某事这把事》拜五暗时10点伫公司台语台。厉害厉害！那呢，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，感谢大家收听。后礼拜请继续收听。出名人，请借问，来请问。多谢大家努力。听落就知咯。安尼会歹安尼，恁两个人迄台语讲甲小叫啦，嘿，对少年来讲吼非常好，哎呀，比我较好啦。好，刷落来即个问题是听众朋友问的，后一条问题，后一条。慢慢，豆仔来，嘿，我嘛是。歹势哦。后一条问题，对你来讲，请你，等下哦，咱卡卡的。安居。莫紧你，对你来讲，你就叫一下就好啊，你想要不要叫一下？那，我较硬。来啊！安尼毋知录起来呢。第56届，真是的，而且咱这节目真好看。你的字现在全部连起来。嘿啊，希望10月初2因会当得奖。我要讲啥10月初2。要考啥？一个，你头前迄，节目是某事这把事，逐个礼拜暗等一下，对，出名人，请借问，食酒门。毋是你来车门，来车门。我来车门。跟一个啊，跟一个啊。